我们去帮卡卡。好，我带着你去吧。你们完了，我们已经在飞车城的关键位置成功安装了5个星门。星门？这些光束是什么？这些装置能在天空形成连接宇宙的星门，我们伟大的银河盗猎团总部就能通过星门发射能量大炮。飞车城是神奇星的公路交汇点，只要被能量光波打中，爆炸就会沿着公路蔓延出去，到时候到时候神奇星就会分裂成一个个宇宙孤岛。果然聪明，可惜你知道太晚了。原来你们背后的阴谋是这个，我绝不会让你们得逞的。啊，这装置一定能关掉的，干脆直接打吧。你们打不坏的，星门装置非常坚固。我们先走了，不然会被能量大炮误伤的。让你见识见识虎拳的真正力量。什么？一拳就打坏了？我们赶紧再去破坏其他的吧。还有4个，恐怕来不及了。有什么困难就直说啊，你们老虎就是不爽快。你们也来了？还有我们。盗猎团在哪儿？这回绝不放过他们。对了，新仇旧恨一起报。可可，我也来帮忙。谢谢你们。别太感动，我只是生气他们妨碍我比赛。啊，爸爸，你刚才不是说怕小老虎有危险，要快点赶过来吗？只要破坏了这4个星门装置，能量大炮应该就打不过来了。我们分头行动，要不要先疏散观众？菊菊，麻烦你飞回飞车城，通知大家赶紧疏散。好，交给我吧。那我们赶紧出发吧。银河盗猎团可能会在星门附近设陷阱，大家组队行动，互相照应。我和卡卡一组，其他人和棕熊队、草原队、豆家号组成3个小组，各自对付1个星门装置。加油！加油！队长，他们好像分头朝星门去了。慌什么？我早有准备，让他们试试复制子弹的威力。你干嘛？既然可以复制，一包零食就可以复制出很多包，多好啊！你这点聪明怎么不用在任务上？我们去最后一个星门装置守着。各位请注意，盗猎团准备袭击神奇星，这里很危险，请大家尽快疏散。这不是表演，神奇星没见过这样的天象，难道真的有外星人？对了，之前有2个小老虎说过，外星人要入侵神奇星，难道是真的？我们来飞车城之前，一直在和3个外星人对抗。等你们很久了。怎么会有3个伯伯？看来他们研究出可以复制自己的新武器。
等着看好戏吧。真是的，根本没法靠近，得想办法解决他们。嘿嘿嘿，我可是老大，谁敢解决我？我才是老大。哎呀，这些复制人的性格比真正的波波还要自大。看咱们这站位就知道谁是老大了。这边车尾发射的炮弹威力最强，我觉得他才是老大。我不信，试试我的炮弹。都困住了，拾起手性门装置啊。呀，不好，我们赶时间，不陪你们玩了。各位请注意，这些复制人的性格比他们本人还夸张，大家可以利用这一点打败他们。这些糖果超好吃，谁想吃？给我！哎呀，给我！啊！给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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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给我！哼，比我家阿宝还贪吃呢。论力量，我们熊族可不输你们虎族。你们还是尽早放弃吧。我听说城里开了一家新店，在卖限量版的包包呢。还有最新款的眼镜哦。你们休想抢我的限量版包包，这句话是我说才对。可恶，又被他们破坏了两个。团长说过，只要还剩一个星门，也能把神奇星分裂。队长，他们好像是去最后一个星门的，还等什么呀？开枪啊！报告卡卡，我们受到711号的袭击，去不了最后一个星门装置了。交给我们吧。你们来晚了，能量大炮已经和星门链接成功，能量光波马上就打过来了。他们是真的711小队。真是的。真的没办法了吗？我说波波，我们不是要离开神奇星，躲开能量大炮吗？为什么又回来了？哎呀，那快点去飞船！能量不足，飞不起来了。下车，我带着你们飞。快回来吧！大家快跑！能量光波已经发射了。来不及了。大胆的想法，琪琪，快来帮我！来了，找到了，这是711的防护罩装置，把它拆出来。没时间了，我去挡住他。接下来就静静等待胜利来临吧。哟，这机车是不会输的。什么声音？好像是
星，安全了。来不及，发生什么了？我们一定会回来的。我们成功了，成功了，成功了！咱们回去完成比赛吧，我们可是要拿冠军的。冠军是我的，是我们的。观众，刚才出现了一些意外，现在极限方程式总决赛继续进行，冠军到底会是谁？